晚清，光复大明。古往今来，哪个皇帝受过如此奇耻大辱？你虽是汉人，却是个汉贼。将朱国治斩首即擒。贺世林他怎么了？难缠。立皇子胤禛为皇太子，夺取郡宫，诛杀孝庄，孙儿不配为帝，自请退位。只要咱们祖孙两不倒下，定能够歼灭叛敌，永驻江山。未来娱乐台荣誉呈现《康熙帝国》。